Hello， 枪友们，这里是曼谷，我是枪火，今天又来 A to Y， 来 A to Y 玩枪了。就是玩这个，我这把 Blanket 只能是来场地玩，家里边玩不了，声音太大，太像真枪。小花，小花，今天还有一只小猫，还有一只小猫。一直黏着我，嗯。老板说这是刚养了几个月，这是这个小花。老追着我干嘛呀？不找你的主人家。今天一个是，今天一个是打的我这把 Blanket， 撸几枪，撸撸铁。还有就是待会儿等把这瓶矿泉水喝的差不多的时候，然后近距离的用我这 Blanket 搂几枪，看他这个就是咱们的那个网上，咱们那个网上传闻嘛，有网友说那个这个 Blanket 说这个空包弹近距离是有杀伤力的，所以呢就近距离试一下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你有事吧？近距离的试试，看它到底有没有杀伤力。还有就是老板装垃圾的这个纸箱子，待会儿也是近距离的崩几枪看。小花，别咬我啊！你们家主人说你特别爱咬，手了好多伤都没让我看，都你咬了，所以我不太敢跟你们太近了。给我来两口，我受不了。上我这儿干嘛来呀？待会儿给你吓跑了，待会儿枪一响你就吓跑了，能听懂吗你？现在就走着，先搂两枪看看。先上午发子弹，哎呀呵，先上午发子弹，枪一响就把猫给勾跑了。蚊子为主，走着，现在就可以了。小花，你不走啊，小花。看看小花跑不跑？小花吓跑了。过瘾了，现在就试试，现在就试试这个矿泉水这个瓶子，我待会儿再试，先喝几口，不然太浪费了。先露几枪，先把这五发子弹打完了，过过瘾，换只手。管左手，他左手是往下跳。反之右手，应该还剩一二三，还剩几颗呀？还剩一发还是两发？还剩一发，还剩一发，准备。走这儿，还有一发，四发，
没子弹了。哎，不对呀，没子弹了，怎么没挂机呀？应该是空仓挂机呀。刚才没挂机呀。太香了，就那种火药味儿，太香了，过瘾啊。哎，歇会儿喝口水，然后就该搂那个子弹了。二四四发，不捡了，这个子弹壳现在还烫，现在还搁在手里头，还烫手呢，还。现在呢，再上五发子弹，再上五发子弹，然后试试这个纸箱子能不能给打坏了。走着，有一个小小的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小扁孔，这个距离。再试试这个矿泉水的瓶子，这个比普通的我老喝的那个八月那个斯卡的那个矿泉水要薄一些。没打坏，没打坏。距离再近一点。几乎已经把枪口，哟，震得我这耳朵还嗡嗡响。几乎把枪口已经顶在这上，打出来的这个黑印儿，还是没打坏。还是没打坏这个，好像是漏了一点儿，好像是漏了一点儿，好像是打坏了，但是不是很明显。现在还剩两发子弹，还剩两发子弹，再试试指向。一道黑印儿，崩了一道黑印儿，这么近的距离，现在都说那个空包弹不能敢近距离射击有杀伤力，这个就是所谓的杀伤力。纸箱子打出一个黑印儿来，打出一个黑印儿，应该是。不是很明显，穿的也穿了，不是很明显。今天呢，我这把布兰根就玩到这里了。这个具体打矿泉水的瓶子还是打纸箱子，效果已经出来了。但是从这里边太闷了，它这个。封闭式的场地太热，哎，可以了。今天打两个弹夹，打了十发子弹，感觉还可以。今天就到这块了，感谢大家欣赏我这期的节目，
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喵喵，刚才是不是吓着你啦？老黏着我，我可不敢跟你太近了。你们家主人说，动不动就咬人，你，我怕你咬着我。想拿我腿抗爪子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啊？